阿姨要碗水上漂馄饨，这个怎么卖的？哦，要一碗。这个加的都是什么呀？荤油、这个呢？酱油，这都是自嚼的吗？对。它的味鲜味精，这个为什么要烫一下啊？蒸拌一下，把香味蒸出来。阿姨，这个加的是什么？胡椒。啊，胡椒粉。这是葱花啊。对。这就好了。啊，好了吧？我这个加了水的。熬过的酱油很香，搭配浓浓的黑胡椒，味道真的很独特。